寸关尺脉就是配合上半身、下半身，是上半身、中身、下半身，有点像三焦：上焦、中焦、下焦。上焦管呼吸，中焦管吞咽，下焦管排泄，都要照顾好，能量够。还不会糖尿病，你看糖尿病有什么问题？喝的都是胃的火，吃的都是胃的火，尿的都是肾的火。